除此之外，无常的第二种分类，有势力的无常以及没有势力的无常。有势力的无常，例如杯子、桌子、闹钟，这些是有势力的无常。对于这一点呢，如果我们进一步讨论的话，闹钟跟桌上的闹钟有什么不同？闹钟的涵盖面广，还是桌上的闹钟涵盖面广？闹钟啊，为什么闹钟的涵盖面广？因为闹钟不一定是桌上的这个闹钟嘛，是不是？所以闹钟的涵盖面比桌上的这个闹钟的涵盖面要广。请问桌上的这个闹钟有没有势力？桌上的这个闹钟有没有例子？请举例。桌上的这个闹钟，在举例的时候可以举他自己吗？在举例的时候应该要举一个更清楚的例子吧，而不会说所知请举例所知，无我请举例无我。这样的例子对于对方要了解那个名相一点帮助都没有嘛？举例应该要举更清楚的例子。桌上的这个闹钟有没有例子？桌上的这个闹钟是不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？是不是啊？桌上的这个闹钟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。它是不是限量的？它是不是限量的商品？这个闹钟是不是限量的闹钟？不是啊，但是它是独一无二的闹钟，但不是限量。那什么叫限量？如果有一台车，全世界只出那一台，我们说它是限量的嘛？为什么是限量？唯一的一台，这个闹钟全世界唯一的一个。不是啊，桌上的这个闹钟全世界唯一的一个闹钟，你不是说它独一无二吗？一般人认为的限量是可能做个100台叫限量啊，限量5台，限量10台。那限量1万台呢？也可以啊。也可以嘛？那限量10万台呢？好像也有听过。那限量100万台也叫限量，限量1000万台也叫限量，只要有一个数量都是限量吗？在用的时候已经模糊了。这个闹钟应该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吧？如果它是独一无二的，那就表示它没有例子吧？如果它是独一无二的，可不可以说它没有别项？如果是总项，需要有众多的别项嘛？就像闹钟，闹钟是总项，它有众多的别项，有圆形的闹钟，有三角形的闹钟，有正方形的闹钟，它有很多的例子嘛。桌上的这个闹钟呢，如果是独一无二的，那是不是表示它没有别项？它没有例子，它没有别项，是这样吗？各位看到的这个闹钟，跟我看到的这个闹钟，是同一个闹钟吗？各位看到的闹钟跟我看到的闹钟是同一个闹钟吗？是或不是？是啊。那请问现在几点几分几秒？没有，你看自己的表也不准啊。现在几点几分几秒？
你不知道嘛，对不对？但我知道啊，这表示我们看的闹钟应该不是同一个闹钟吧？不然为什么最终所呈现的结果截然不同？如果我们看的是同一个闹钟，应该会有相同的反应吗？不一定啊，会把这几个数字看错是吗？我说在座各位啊，应该不会吧？前面这个数字是多少？10嘛，1跟0嘛，都有看清楚吗？会有同样的反应吧？如果我们看的是同一个闹钟，应该会有相同的反应。现在是10点36分、36、37、38秒，是不是？如果是这样呢？如果这个闹钟是我独享的，我们看的闹钟是同样一个闹钟吗？如果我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，请问我看到的不是闹钟的正面吗？难道各位也看到闹钟的正面吗？那你怎么会跟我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？你看到的是背面的闹钟，对不对？我看到的是正面的闹钟，对不对？正面的闹钟跟背面的闹钟是一样的闹钟吗？背面的闹钟跟正面的闹钟一样啊？不一样吧？背面的闹钟跟正面的闹钟不一样嘛？我看到的是正面的闹钟，各位看到的是背面的闹钟，所以可不可以说我们看到的是不同的闹钟啊？可不可以？不可以啊。闹钟的背面嘛。一样啊，你们看到闹钟的背面嘛，我看到闹钟的正面嘛，是不是？难道是一样的吗？闹钟的背面和闹钟的正面是一样的吗？不一样嘛。我们看到的是不同的东西，是不是？我们看到的是不同的东西嘛，是不是不同的闹钟？那个不同的东西的那个东西指的是什么？你们所谓的我们看到不同的东西，那个东西指的是什么？闹钟啊，画面。所谓的我们看到不同的东西的那个东西，不就指的是闹钟吗？所以我们看到不同的闹钟啊。我们看到同一个闹钟，但是看到不同的。我非常怀疑你们有看到闹钟，看到闹钟的背面，怎么会说看到闹钟？你们有看到闹钟吗？没有，我看到一个盒子。你们有看到闹钟吗？没有。所以看到这一块不代表看到闹钟，那这一块如果放在这边呢？这样就看到闹钟了。我们看到白色。我的问题是，你们有看到闹钟吗？没有。所以弄了半天没有看到闹钟嘛？那刚才讲那一堆是怎样？把这一片拆下来，问你有没有看到闹钟？没有。这一片放上去呢？有，是吗？也没有嘛。所以各位只有看到闹钟的背面，而没有看到闹钟，是不是？所以闹钟放这样，你要说我没看到闹钟，是这样吗？没有看到啊？只有看到闹钟的背面，你都不确定它是闹钟，你怎么会看到闹钟的背面？那个闹钟是怎么出来的？你只有看到一个四四方方白色的东西，你连闹钟的背面都没看到吧？是不是要这样说？弄到最后，闹钟也没看到，闹钟的背面也没看到，只有看到一个白色四四方方的东西。所以我们看到的应该是不同的东西嘛。所以要说，我们有看到闹钟还是没看到闹钟？对你们来说，没看到闹钟。以此类推，如果我们去
某一间寺院的大殿参访，你从后面看过去，要说我没有看到这栋建筑物，我只有看到这栋建筑物的背面，还是我只有看到某一面？看到大殿一定要看到正面吗？好了，我们不要讨论这个问题了。这个问题之后在介绍总别的时候，这个问题就是关键的问题了。即便我们都看到正面了，即便我们都看到正面，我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吗？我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吗？例如，假设有一个人在闹钟的右边，有一个人在闹钟的左边，他们都可以看到现在的时间，他们都说我看到了闹钟，但一者看到的是他左手边的闹钟，另外一者看到的是他右手边的闹钟，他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吗？一者会说这是我左手边的闹钟，另外一者会说这是我右手边的闹钟，是不是这样？请问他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闹钟吗？左手边的闹钟跟右手边的闹钟是一还是异？不过这个问题之后再讨论了，先把这个问题放在心上了。这些都是重要的问题啊。我们刚刚是提到有势力的无常嘛，是不是？有势力的无常，我们举了闹钟，进一步的讨论到桌上的这个闹钟有没有势力啊？这个问题值得思考。再来，无势力的无常，平住二者，平与住二者是没有势力的无常。为什么它是没有势力的无常？虽然它是无常，但它没有势力。为什么没有势力？因为没有某一法既是平又是住，这样了解吗？理由我们昨天说明过了。